Hello， 各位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赖老 P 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本期视频咱们要保养的是来自于七彩虹家的3060Ti。粉丝兄弟描述，风扇声音比较大，而且有噪音。兄弟们，听一下 P 哥测试的声音。这张显卡它的热点温度已经到了一个97度，3060Ti到达这个97度，也是比较高的了，因为它的发热量并不是很高嘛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一起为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看一下 P 哥能不能把这张显卡它的所有问题给完美的解决掉。OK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咱们很轻松的把本期视频这张3060Ti给全部的拆解出来了。可以看一下这张显卡高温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这个导热材料失效导致的。这个硅脂呢已经成粉末状了，包括它的这个导热垫都已经干透掉了。后面的油渍呢还是比较大的，包括前面的这个导热垫渗出来的油渍。等一下呢，咱们给它做一个深度的清理。导热垫原本的一定要保留好，等一下保养清理好之后，咱们保养的时候再进行裁剪新的导热垫。接下来咱们继续清理。
OK， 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是张七彩虹的306轮胎，经过P哥的整备保养之后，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机测试。风扇现在非常的安静，烤机温度最高是69度，烤机来到了半个小时32分钟。这个热点温度呢，也是从这个104度下降到了一个81度，风扇转速60%，压力测动力99.1%。这张显卡呢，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OK， 小伙伴们，咱们老规矩，显卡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金手指宝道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。兄弟们可以看一下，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这个层次是不是非常的亮，能够达到一个99新的状态？显卡整备保养就找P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